天哪！哎呀，就去吃饭。不喝。是想看会儿书。你要喝书吗？没有，有吧。没事啊，都是小事儿，别给自己压力太大，宝宝。像你跟我说的一样。没事。他一会儿找笔，一会儿看书，这就是没走出来。给你来个捏捏乐吧。世文，哎呀，老师的作用这时候就出来了，所以老师拿只是专业有用啊。是的。对。他得痛痛快快哭一场。哎呀，怎么了？我感觉情绪好像有点儿……没事。是对自己表现不满意呢，还是什么？哎呦，真心疼。没事，老师。还是说当队长压力太大了？感觉我辜负了一个很好的题目。哦，这个我觉得没有。刚才我们也讨论的时候，觉得你们8个人都很好啊。实话讲，我挺重视这种机会的，感觉之前确实没什么机会真的往前面站，但是一旦站到这儿，发现自己才不配位，才是最恐惧的。我以为我做的积累足够多了，但是发现永远不够。没有，真没有。你只想多了。对。我其实从大一开始，我就一直想去尝试各种机会，就哪怕只是一个社团举行的小活动、小型的舞台，我也去报名，我也去试。但是我直到现在，我都没有以主持人的身份站在中传过。为什么？可能是金子总会发光，但是中传到处都是金子。一个学校都是主持人，非常非常的。当你发现这个问题的时候，就已经可以了。没有一个人的积累永远觉得自己是够的。我不相信有一个人敢站在任何人的面前说，我现在的能力能够抵挡住所有的事情，我目前的积累可以解决所有的问题，这个不可能的。我觉得他就是需要认同。是。走，我跟你说去。没事儿，别想那么多，坐着，再跟你聊聊。哎呀，感觉我们组员都挺好的，有点辜负他们信任，也感觉挺辜负对新闻的审美的。第一个我觉着啊，每个人只要一起做这件事，好好做了就可以了。有的时候未必真的要一定胜了才是最好的那一个。任何一个老师或者任何一个人都不会把一次的输赢作为评判你的标准。今天在现场的表现，我觉得每个人都有目共睹，这种能力、状态，无论是组织能力还是业务能力，只是你可能给你自己压力太大了。我觉得作为一个队长，没有让这个队获胜，就感觉自己辜负了大家。就是想得第一，这个是好事。但如果得不到第一，自己要随时随地想到得不到第一怎么办？赢不了怎么办？赢不了，以后可能是你的常态。每个人有自己的特点，你作为组长能够把大家相互之间的意见融合起来，没有让大家因为这个产生矛盾，而且把这些观念融合起来之后，还能以一个更好的状态把它整体呈现出来，我觉得就是很好的一件事啊。所以我觉得你无论从你组长的角度来讲，还是从你个人的角度来讲，你都达到要求，而且做的都非常好。几位老师今天也说了，今天你们8个人表现都非常好，都超出我们的预期。可能对我来说，我对于事业的所有感觉就是常怀愧疚吧，总有一种德不配位的担心。这种担心是可以的，但不能让这种担心困住自己。你现在有点困住自己了。常怀愧疚多累啊！这句话挺感人的。
但是太累了。所以你现在可以拿这个捏捏乐去捏一捏，可能对你更有帮助。你要相信你自己，你不相信你自己，你要相信我。哎呦，老师真好，挺身而出，顶上对了。他信任的一个真正的前辈，对他笃定的相信，坚定的选择。我觉得我看人还是比较准的。哎呀，我刚刚止住眼泪，你这种，哎呀，又被我弄哭了，不好意思。还是可以的，我觉得你是不错的，很好的苗子，甚至不是苗子，你现在就可以直接拿来干活。对，我这句话确实真的很是吧？鼓舞人。对，这个时候有这么一个前辈给坚定的给自己这么一句，太重要了。谢谢你。没事儿，有啥好谢的？没事，想哭就哭也没关系，可能哭着就舒服就好了。不舒服了，得干活了。对呀，哭舒服了就得干活了。别瞎想了，啊，好吧，自己想想。好，我回去了，拜拜。不是他给他写纸条了，他写对不起了吧？不至于。两位都研究生了，还在课桌上传纸条呢。俩人没微信吗？但这种互动方式其实挺暖心的，挺暖心的。挺好的。话糙理不糙，这话也太糙了。多糙啊！多糙呀！我也好奇多糙呀，这个话。哎，辜负个他。唯恐辜负。因为那么多人选了他，他就辜负个代，那个特别破功，还得是子泰。哎呀，一物降一物，一物降一物。但其实我其实想说的话跟我们组长说，其实我一开始是没有选我们组长的，但是当时我被分到就是我们组长的组的时候，我一点都不难过，我非常非常信任人，因为我觉得他没有因为我没有选他对我有任何的偏见。所以当时我投你的那一瞬间，我其实没在怕的，你知道吧？我觉得 OK 没问题，特别好。而且包括昨天他其实做 PPT， 他一个人做到了3点多的时间。黄峥身上真有一股拼劲儿。是的，因为他曾经心中燃起的新闻理想，后来在直播江湖里对浮浮沉沉，他现在好容易有机会杀出来，全力以赴。我想，我现在坐的那个位置，然后庞峥姐坐到我旁边，是有说法的。我觉得我就该选她，是那种天然信任感。哎，我们说拍个照，这组真的有糖魂了，他们的思路高度一致，而且每个人的优缺点啊就互补的特别好。对，干杯！干杯！幸福的享受。对，感恩我们的队员们，感恩每一个人，耶！相信自己的感觉，就是你们内心此刻关注的，可能就是当下有人关注的，就不要被今天给打倒。这又是个考核，就今天你们真的所有人的表现已经惊艳到我们了。做电视的好处就是什么？我们改错的机会是很快的。我这一期节目被人骂了，没事，很快还有下一期，赶紧收。好。吴毅老师真好呀。对。
我得走了。然后我过2天得出差，所以我得到29号才能够再回来。我今天没有时间跟你们交流。没关系，我等下次跟你们交流，好吧？好，我得出差。好，然后29号再见。辛苦了，老师。辛苦老师。很棒，今天做的。谢谢老师，再见。今天做的不错，很来，很棒，很棒，很棒，很好的想法。谢谢。拜拜，拜拜，拜拜，老师。拜拜。我们待会儿一起去吃火锅吧。我们一起去吃火锅吧，去吃个饭吧，好不好？去吃饭吧，吃饭。咱们也一会儿去吃个火锅，瓜子儿、小火锅什么的摆上。我们去拍一张吗？再往后面躲。 3、2、1，茄子。走，去吧。下班喽。好嘞。首先，我觉得咱们可以把掌声送给一下我们自己，非常厉害。哎，超越可能还不知道，超越的右后方有我们的热爱灯牌，最下面一盏灯是我们上一期成功猜对的奖赏。然后，如果我们这一整季节目10期当中有7盏灯被点亮，我们可以寄所隐藏的福利大礼包。现在还不知道那个福利大礼包是啥哈？还不知道，确实还不知道。那刚才这一轮，其实大家情绪上也非常起伏，因为实习生们，尤其是2个 team leader 啊，2个队长，好像诗文的情绪压力会比较大。对，先后一个是臧希老师，一个是他子泰师弟，对，帮助他从这个情绪的泥潭里走出来。你们看完之后什么感想？我就觉得诗文可能对自己的要求可能高了一点，这个压力给到这么大的时候，可能心态会有些失衡。对于这个结果，他的接受度就没有这么高了。但是就像庞真一样说，我们是一个 team， 然后我虽然叫队长，但我不是队长，我只是负责帮大家整合意见，然后听听大家想法，然后这样是一个合作伙伴的角度去出发。所以对于胜负，我觉得他的心态会更加的平衡一点。你平时生活中是不是没有什么那种低落时刻或者哭泣时刻？因为我感觉你的情绪的自洽能力非常强。我确实不太让自己丧的那种状态，我不太喜欢。就当我碰到这种丧的时候，我会马上去找让我开心的事情。情绪稳定型，他情绪太稳定了，是吗？真的，我的情绪都需要他来稳定。大家都说我情绪稳定，但我有些情绪子琪会把我疏导，所以说他情绪还属于那种稳定的。他上一次帮你疏导情绪是？对，就昨天。你昨天咋了？你遇到的问题是？没有，我就是才不配位。我遇到的问题跟诗文是一样的。你为啥才不配位？或者你为啥有这种感觉？因为他这一次比赛也是输了嘛，志成心里有点觉得失落。挺好，朋友们，我给大家说，我经历过这种开场被淘汰的这种感受，然后感谢那个节目组的朋友们吧，不会哭的，因为我这都是开心。我就问了他一个，我说你今天也不是中国的这个脱口秀大王，你也不是之王，对吧？比赛输了很正常的一个事情，但是他压在心里，他真的是压得很压抑。所以你觉得是自己没表现好，还是评分不公平？就不是，那评分肯定是公平的，评分锐评。因为评分也是鲁豫老师评的，那肯定是公平的，肯定是公平的。其实就是属于那种情绪，就是相信自己能做好的一件事情，但你发现你用了很多力气，用尽了全力，你发现还是没做好。就是我以为这件事情对我的影响没那么大，但是我就发现这1个月，你就总想在其他地方老想着要证明自己一下，你能懂那个感觉吗？明白。对，所以说这个时候的我就很敏感。就比如说你这一件事情没做好，你就会被淘汰的那个失落也好，或者那种不自信也好，就会涌上来。然后我后来发现根源就在于那次，就是你自己心里没告诉自己说你挺难受的，挺失落的，但其实你就是难受和失落的，只是你
不想把这个东西给展现出来或展示出来。然后昨天我们俩就聊了一下，发现确实是因为这个事情对我造成了很多不自信的影响。然后我们俩昨天就聊这个事儿，就是赢不是人生的常态。哇，对上了。对，我们俩昨天就聊这个事儿，说就是肯定会输呀，但是你不能因为这个输而影响到你的人生。就是你的人生有很多方面，你的人生有很多比赛，你的人生有很多的东西是不一样的。这个事情可能脱口秀就代表脱口秀，它没法代表其他东西。你承认我在这个事情上输了就好了。哎，那个智胜，你知道吗？在我看来，其实，在综艺节目里，你这个角色几乎无可替代。哎，可别的，真的。哎，你有没有想过，一个人对吧？然后又幽默，又有亲和力。然后又有辨识度，然后还有智慧，然后你把这几件事情然后综合一下，你会发现说其实很少。你再琢磨，有第二个徐志胜吗？确实不多，肯定是有，肯定是有，但确实是，就是今天就看这个就更有感触了。赢不是人生的常态，还是要接受失败，接受失落，然后再出发呗。是的，就像诗文刚才那句话，他说，其实我感受到了这种书之后所带来的这种反思成长，包括他跟所有的老师去聊天，跟臧希老师聊天，跟他的子泰的师弟聊天，这个整个过程当中，他那种成长速度会是非常快，他不断的复盘，他反思。子泰那个话可太糙了，太糙了。哎呀，我当时看着子泰，我就知道子泰就是让他第一个笑出来的人，果然就是让他第一个笑出来。他们两个身上有一种莫名的默契。是因为我觉得子泰特别好的一点是，他用了一种特别坚定的一种方式。他那句话其实是非常坚定的一句话，虽然很糙，但是很坚定，就会让人很有安全感。比那个普通的安慰要有效。哎，我其实有一招能帮助诗文在这种情况底下快速的缓解自己的压力，就是你知道这种压力来自于第一个是沮丧感，就是我想赢，我觉得我可以赢，但是我没做到，对吧？第二是愧疚感，就我是个队长，但我连累我3个队友拿0分，对吧？但是呢，我们现在回忆一下，他们是什么时候觉得自己要输了？是老师给了分之后吗？不是，对吧？就其实辩论结束，现场的状态，他就知道自己要输了，他是有感觉的，对。所以其实特别快的认输，是极大的减缓压力的，你就认输。就那一刻，你已经意识到要自己输了。就我真觉得对方比我好，我就会说啊，我觉得你们今天表现得太好了，我觉得你们赢了。不管最后评分上，我觉得你们赢了，这一下就把自己卸下来了。你就面对事实了嘛，你就卸下来了。那说这句话真的，我现在带入进去想想也好难。但是如果真的说了，就轻松。只要你内心是这么想的，你就承认自己的内心，你把它说出来，说出来一下就这个力就卸了。卸完了之后，你发现你的视角都变了，你会快速的去想说，对方今天好在哪儿？是选题吗？是现场的表现吗？是什么呢？然后你再看自己的时候，其实都是一个一个可优化的地方，而不是现在那个情绪里叫做我为什么会输呢？我怎么就输了呢？我输了是不是对不起他们呢？那些都很内耗嘛。所以其实快一点认输是一个挺好的办法。一下从情绪内耗里挣脱出来，然后理性精进。对，就是尊重自己的内心，你觉得输了就认输呗。就像，搞定了，早上下一季我都认输，永远认下去了。第一季一上来啊，第一集啊，我觉得这是我的生活写照啊。印象中也没赢过啥的。对，因为我平常从小到大不是一个特别尖子的人，然后其实就是有点中或者中下游这种。然后呢，偶尔会有一些灵光闪现会被老师夸奖，而且很多时候比赛也其实确实比不过别人，然后优秀的人也很多。就是这种落差特别大的时候，其实已经看到结果了。就甚至说我来到这个行业，大家都很优秀的情况下，我也确实有感知力。我说我的结果可能就是这样了。但是即使是这样，我也没有放弃过，说我就不做这个事儿了。因为我是觉得还想看看有什么可能。因为我觉得人生的
长度有这么长，我才过了这么长时间，你并不知道这以后会发生什么，所以我是觉得还想再等一个可能吧，我是觉得会有的。接下来就到了我们的点灯时刻，这一期节目。恭喜我们加油团推理成功！接下来，让我们请百事酷宝为我们点亮本季第2个渴望灯牌。辛苦酷宝了！哇，感谢酷宝。那到了这里呢，今天这一期节目的所有 VCR 的部分我们已经观看完毕了。今天是压力很大的一天。分组的这种4v4的 PK， 一般在我们 offer 我印象中第2期经常会遇上。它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任务，就是凝聚团魂。对，而且基本上在这场比赛打完之后，我都会听到一个词——火锅。就这天晚上，这全林老师的最爱是吧？我们也希望下一期我们这里会有。好的。火锅为什么会出现？火锅是一种象征，它不是西餐那种分餐制，它也不是点很多菜我们每个人夹，它不是，它是一口大锅，所有人的筷子在里面吃，那是一种切近，那是一种烟雾缭绕。那是一种真正大家能交心。别再说了，更饿了吧，贤明老师。所以伴随着我们的实习生们一起在今天压力巨大的 PK 之后吃着火锅，我们也希望我们能迎来我们加油团的火锅时刻了。当然，吃火锅的时候有一个东西是一定不能错过的，是什么呢？渴望就可能，心动就发生。本节目由酷爽带感点燃无限渴望的百事可乐冠名播出。谢谢百事可乐，也谢谢所有的实习生，谢谢我们的4位带教老师，也谢谢加油团的6位朋友们，谢谢各位，我们下期见，拜拜，拜拜，拜拜。